小华，把你炖了吧，把你炖了吧，小黄黄，好不好？狗肉火锅今天炖了你啊，你这肉给你说老好吃了，那是葱姜蒜一起烧油，葱姜蒜一撒是吧？可美了，好不好？狗肉火锅吃小华，求求你了，大黑，不要吃我，好不好？咋的呀？求饶呢呀？你是不是求饶呢？啊？求生欲这么强吗？啊？别吃我，大黑，我那么瘦小，肉不好吃。你要吃小板呀，吃马桶呀？他俩的肉比我的肉紧实多了。你别吃我，吃我不划算，还不够费那功夫呢。嘿嘿嘿，你看你能个的，你看你能个的，我不行，我就吃你，就吃你，怎么的？就吃你，让吃不让吃？大黑，大黑，你别吃我了，我死了啊！我倒地装死啊！死狗可不好吃了，你看马桶搁那活蹦乱跳的，小白也是活蹦乱跳的，活动的狗才好吃了。你看我死了啊，我死了啊，我不好吃，我不好吃。你死了，你跑啥呀？你死了，你撅个屁股准备溜呢？啊，准备溜呢？小华，你也是个戏精啊，要成精啊你啊！不行，我就要吃你，怎么办？那你给我求饶吧，求生欲强不强？别跑啊！咋的呀？还想声东击西呢？想跑啊？不想跑，就吃你好不好？狗肉火锅安排不安排？行不行？我也不吃太多，就这半拉呀，从这儿来半刀，吃一半留一半，哎，下一半另外一半下半年吃，好不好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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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装死啊！你戏精啊你啊！你不是刚才还会拜拜呢吗？你感觉拜拜没用咋的？然后就开始祸水东引了，是不是？给马桶身上引，给小白身上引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傻哥，傻哥，大黑呀，你真的不能吃我！我那么小，那么乖，那么胆小，你把我吃了，我就吓死了。吓死正好，吓死正好，反正不吓死，开膛破肚也是死，对不对？我不要，我不要，等呀等呀，你不能吃我啊！你要再吃我，我就自杀了啊！啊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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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那你给我求个饶呗！你给我拜拜！你给我拜拜！我就不吃了！拜拜，小黄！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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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。好嘞！拜拜，大黑不吃我！拜拜，大黑吃马桶！拜拜。看你吓了个怂样！你看你吓的那个怂样，小怂样！哎呀，不吃你了，不吃你了！我逗你呢！你看你吓的耳朵耷拉着，整个脸抖的，小腿抖的呀！你看你啊，啊哈哈哈哈！吓你的，吓你的，不吃你吃马桶去好不好？去吃小白吃马桶去啊！哎呀，怂货你，求生欲太强了你。